媳妇儿，你什么都不用想，有我呢。陈明启跟你说，一切都会好的，你也会好的。樊龙泉，樊大哥，是我的恩人。现在我的恩人家里有难，不得不拍卖资产。今天我来，带着一份樊龙集团部分资产出手方案，希望各位能给我3分薄面，过目以爱。如果觉得这个方案可行，希望日升能够给出一份合理的价格。谢谢大家。这座矿山矿产资源非常丰富，就是大家如果要是能参与进来呢，我们也非常欢迎；如果不想参与的话呢，也希望大家多提宝贵意见，好吧？这有资料，来，王总、李总、王总、赵总。像我们李氏集团呢，大家也比较了解，对吧？包括我们南山商会，大家也都比较了解。那么我魏京海，我就承诺一条：大家只要说参与了我们的项目，只要我魏京海能赚到钱，我保证大家全都满载而归。爷爷，怎么了，爷爷？疼是吗？
小姐，老爷子该接尿了。我来吧。来。小姐，还是我来吧。医生说，爷爷恢复得很好，再过不久就可以说话下床了。等爷爷的情况再好一点，我就回公司。公司那帮人，我调遣不动没有关系。你要分家，使坏，也没有关系。你想拿什么尽管拿走吧。我们李家不受人要挟。上次你说想要回到过去，我真的不知道用什么方法才能回到过去。我希望我们能不能把误会放下，重新开始吧。误会，重新开始。行，你先把爷爷的健康还给我。小姐，我们这次矿区的生意做成了之后，我们的集团还会再上一个台阶的。到时候我们跟爷爷……行了，你真是无可救药。海哥，海哥，李氏集团转出来的钱已经到咱们账户了。嗯。你跟我这么多年，是不是没有跟我一起喝过酒啊？海哥，我给苍哥打过电话了，我听得出来，他还是相信我们的。只要咱们找够钱，拿下采矿权，您就可以彻底去海外了，就没有后顾之忧了。
说这些，现在什么情况，我比谁都了解。李明显啊，果然技高一筹，人又大，还能抓着核心。三哥，嘴上说的好听，背地里已经跟赵鑫谈判了。这次不成功，你海哥肯定出去。还有，你警察现在不还在查吗？陈竹鹤能不能扛得住，还不一定呢。给哥把酒倒上。哥，所以，你海哥现在啊，四面楚歌了。四面楚歌了。海哥，您现在出境吧，这边的事儿交给我，如果有什么问题，全推我身上。您是干大事的人，不能折在这儿。如果我以后还能出来，我还跟您。推给你，谁信？但是，你对哥的这份情谊，该信任吧？信任。喂，魏总，跟您说个好消息，我今天去东兴了，他们老板愿意跟咱们一块儿干。东兴家底儿可不好，咱们现在就差30个亿。差不多吧。哎，还有个事儿，您知道沈云兰他们要干什么吗？拍卖，我还以为这赵大弟有什么本事呢。就为了快点筹钱，他们居然能把樊龙泉的家底儿给卖了。您说讽刺不讽刺？到时候咱们可得一块儿去看个热闹。坐。今天怎么样？一直头疼，还是说不出话。我刚去问大夫了，大夫说恢复的挺好的，现在这些症状都是暂时的，让咱们别担心。
你怎么样？跟黄爷的协议签订了没有？签是签了，但黄爷态度挺明确的。这钱是给我创业的，能用在矿区的部分有限。但我其实挺理解黄爷的想法的。蔡宇今天来了电话，说要加入新的合资公司，认购15%，再加上日升和飓风，大头算凑的差不多了。其他的会看分开会。我听兰姐说，朱哥把他的会馆加进去了。朱哥这么做，也是为了想为樊大哥做点什么。兰姐说，我把樊龙矿业的一部分股权拿出来，等拍卖完，补给朱哥。这几天一直公司为一夜两头跑，累坏了。媳妇儿，你呢，就负责好好照顾爷爷，外面的事交给我。等爷爷病好了，出院了，外面的事也解决了。梅总，你真的不来了？我们都到了。徐老和周子南什么实力咱们都很清楚。我给沈玉兰他们也算过，至少有50亿的缺口。我就不信他们能凑得出这么多钱来。梅总，我在想你还是……梅总。东西都办好了吧？马先生竞得我们的5号标的。下面是我们的6号标的，6号标的为杭城市东湖路鹏城会馆及其附属物，其建筑面积为1132.92平方米，标的起拍价为1800万，现在可以开始定价。我们的6号标的交通便利，配套设施齐全，位置绝佳，非常值得入手。好，现在我们开始起拍。我听季杰说，你投了贾弟他们的合资公司。1800万，有人出价吗？1800万。好，这位先生出价1800万。大的你都出了，
小的你就别争了。1800万一次，还有没有要加价的？1900万。好，黎先生出价1900万。1900万有加价的吗？2000。裴女士出价2000万。2000万，还有没有人要再跟一口？黎先生要不要考虑再加一口？你就这么点钱，拍他做什么？那么2000万一次，因为你要拍啊。这个会所意义不一样吧？2000万2次，2100万。好，2100万，这位先生加价到2100万，还有加价吗？2100万一次，2100万2次，2500万。2500万，东雷集团蔡妍之女士出价2500万，还有加价吗？要不要考虑再加一口？我出3000。好，裴女士加价到3000万，3000万再次回到裴女士手中。4000万。4000万，蔡女士再次出价4000万，还要加吗？裴女士。蔡女士再次出价4000万，4000万一次，4000万2次，5000。好的，飓风资本李之吉女士出价5000万，5000万有加价吗？还有其他人加价吗？我怎么觉得那层小鸡儿，要不要考虑再加一口？飓风和冬雷都已经入股。好，5000万一次。7000万，7000万再次回到我们蔡妍之蔡女士的手中。李女士，还要再跟吗？加10万。好的，李女士又加10万，现在是7010万，再次回到李女士手中。蔡女士要不要考虑再加一口？8000万。好，蔡女士再次出价8000万，加10万。李女士又加10万，现在是8010万，1亿。1亿。蔡女士加价到1亿，确定吗？蔡女士？加10万。好，现在是1亿010万，又给到我们李女士。10万。知道这个地方对你有多重要。好，还有要加价的吗？1亿010万一次，1亿010万2次，1亿010万3次，成交！恭喜我们的李之吉女士。好，下面来到我们的拍卖的重场环节。交代你的事儿都记住了吗？记住了，您放心。进去吧。好，下面来到我们拍卖的最重要的环节，我们的10号标的繁龙矿业公司20%股权，股权总价2亿，起拍价格是8.96亿。现在我们可以开始竞拍了。
不哥，外面出事了。媳妇儿，你等我一会儿。我再强调一遍，繁荣矿业公司涉嫌股权纠纷，我的委托方已经向法院提起诉讼，要求冻结其股权，拍卖必须停止。您好，怎么回事？你是繁荣矿业的负责人是吧？对，我是。我是万象机械制造的委托律师，在之前的合作项目里，你们有向我的委托方做过股权抵押，但款项并没有付清。这一份是纠纷告知函。这不可能，这个项目是我负责的，所有款项都已经结清。话我已经带到了，其他的等法院通知吧。哎，你先别走。朱总，很抱歉，现在这场拍卖必须停止，我们不能违规。你没听明白吗？他就是故意拖延时间，我们不欠他钱。小弟，朱哥，你们俩现在去法院核实一下信息，这边我想办。现在就去了。走。抱歉各位，因为出现一些特殊情况，本次拍卖临时叫停，实在不好意思。这东西还在后面。感谢各位百忙之中到场支持。不少在场的人都了解我们的情况。繁隆集团和徐氏贸易退出南山商会以后，我们共同组建了一个新的合资公司，成为新联盟。迄今为止加入的公司还有东雷集团、日升资本、飓风资本、引龙基金。我赵甲地只身来到杭城，这些人在我最难的时候，给了我不同的帮助。我一直相信，人要活个情义。如果没有你们，就不会有现在的我。本次拍卖会的主要目的是卡尔普尼亚矿区竞标一事。我们离目标金额已经非常接近。虽然繁隆矿业的股权拍卖被一些人的恶意行为强制中断，但没关系。正好，借着这机会，我也说个事儿。我个人愿意让渡我合资公司15%的份额，底价为1000万。矿区采矿负责权全权交予繁隆集团。
天啊，太合适了。各位，别听他吹牛。没有李氏集团，他根本不可能拿到采矿权。这个。 锦朝公司出价30亿，参与卡尔普尼亚项目投资。漂亮。刚才姐，另外，我会以我的名义追加10亿元。 作为唐城赵家向杭城李家的提亲礼。警方那边来消息了，说是有进展。魏京海这回肯定是跑不了了。那就好。你这样一走，某人该舍不得了。哦，你俩好好的就行了。姐弟，我先走了，投资的事情后面找你聊。行。 颜之姐，我们是不是该走了？开车等你。姐。 一路赶回来累坏了吧？没事儿，不着急走吧，待会儿咱们仨一块吃个饭，我给你们俩做个正式介绍。冬草姐姐下午的飞机，刚刚一个劲儿给你使眼色也不理我，等你黄花菜都凉了。这么着急啊？我国外那个项目做了一半就跑回来了，等下次吧，下次回国咱们再约。好。 大亮，一会儿你送我吧。行。接他一会儿，没问题吧？当然没问题了。那你快去快回，我在这等你回来。好。走吧，姐。
俩人吗？老板，兄弟，你先把后备箱的行李装上船，然后我去接人，晚上过来。老板，先别忙，你这点生意我们不做了。啊？这到公海这趟线呀，查得紧，要不然你等2天，我们也没办法。没办法。刚才说不做。别不做呀！钱我都准备好了。哦，这样，兄弟，给你3倍价钱。啊，这些是定金。全拿上，剩下的我晚上过来给你。怎么样？疼。拿行李。你们那篇报道我看了，都把你写成铁娘子了。不过姐，你是真牛啊！你们这项目的规模至少100亿起吧？说少了？没有。哎，对了，这次这些问题解决以后，你还会留在繁龙集团吗？上次你打电话不是说想做私募来着？嗯，看看吧。现在有机会进矿区，比我帮小柯把矿拿回来的目标又近了一步。私募还是会做，但不一定是我亲自操盘。对了，姐，我还有一特大胆的想法，不过现在不能说，等我规划好了再告诉你。这次是为了你自己吗？嗯。大梁长大了，也成熟了。大亮，陪我去走走吧。行。奶奶说，2个人在一起，总会有一方吃亏。一辈子很长，但要是为了中意的人，吃亏也是福气了。他很好，气质、样貌、性格都配得上我们8两。有他照顾你，我很放心。上次聊天你说造化弄人，这个词我想了很久。如果我能像你一样
把齐家说放下就放下。如果两家的恩怨误会能早点解开，如果我没有被赵鑫收养，你不是喊我姐姐，如果我们能晚点相遇，你说结局会不会不一样？小时候我特怂，总是爱哭，每回都是你陪着我。这段感情谁也替代不了这个镯子是奶奶送给我的，你知道的。但是我一直没有告诉你，奶奶给我的时候说这是给赵家孙媳妇的传家宝。我带了它很多年，这里有我的感情。现在，我把它送给你和知青，当做我的祝福礼，多少是个心意，别让人家说咱们赵家没规矩。我时间差不多了。汪姐他们在后面跟着，你就不用送了。这样，这次能不能换你看我离开？最好不相见，便可不相恋；最好不相识，便可不相思。最好不相见，便可不相恋；最好不相识，便可不相思。最好不相忘，便可不相欠；最好不相误，可不相让。蓝亮，我走了。我要找一个好女孩，谈一场轰轰烈烈的恋爱，能海誓山盟、五雷轰顶那种。青春嘛，就应该好好的折腾。只要八两高兴，姐就高兴。其实我的理想特别简单，就是安安静静的在家，照顾你，
照顾奶奶，相濡以沫，但不要相忘于江湖。你是青帝那个没过门的妻子吧？妻子就是妻子，我不需要陈家承认。龙泉之前那些资料都是你给的？难得你有这份心，南山商会，谢谢你。谢就不必了。您身为南山商会的会长，放开权限清查内部，很难吗？陈家跟我是老交情了。按辈分，朱贺要喊我声伯伯。为了区区5000万，不值得呀。当初青帝被陈家当作私生子，不愿承认。投向您的时候，您一直打压。后来青帝事业有成，已经落魄的陈家要他认祖归宗，他又成了您的座上宾。一个从来没有变过的人，怎么就值得吻？我和樊龙泉是萍水之交。那天我问他陈家内设进展的时候，他说你会给他一个交代。我觉得他真信了。徐叔，您慢些。徐叔，您来了，请上座。小林，去招呼一下。叔，您这是不喜欢啊？赶明儿我再给您挑两件别的，给您送家去。不用麻烦了，我对这些呀一窍不通。您对，既然你找我，就直接谈事儿吧。
其实找您也没什么特别的事儿，就是咱们那个矿区啊合资扩建的事儿。上次我听李叔说，本来想任命樊大哥当总指挥的，那我都准备好了，想去家里面去恭喜樊大哥。没想到，逝者已逝，咱们的路还得走下去。既然大家这个股份比例认购都已经敲定了，你看接下来是不是应该让大伙儿抓紧把这个款项落实了？你看，签完合同啊，就可以招商引资啊，是吧？这些事儿大家伙都得一起商量啊，总不能一直搁置着，总不是个办法。所以呢，我就想啊，就是能不能把大伙儿一块儿召集起来，合计合计。我记得你以前不抽雪茄呀。叔，我已经不是小孩子了，我现在有时候出去应酬，白酒都能喝上2杯啊，我长大了呀。你长大了，想当总指挥了吧？哎呀，那可不敢。开会是你的意思，还是李老的意思？这有什么区别吗？樊家发生这么大的变故，现在新董事长人选还没定，你要跟谁开会啊？我说句不该说的，大家都是成年人，很多事情心里应该有数了。嫂子常年在家，但选一个董事长出来，应该不难。只是眼下，樊家人对我的误会太深了，像这种沟通的事情啊，我实在是不方便出面，所以想请叔叔您做个中间人，替姐姐说和说和。就是以免到时候开着会，闹得大家再不愉快。顺儿，你意下如何？顺儿，前2天啊见子琪，子琪弄得还挺难过的。他说：“那个小姐要是回来公司啊，她该往哪儿去啊？然后公司刚好有一个俱乐部闲置的，啊，她还挺喜欢的，所以我就拟了一份赠与合同。您受累，带给子琪。”司机酒驾肇事，主动报警送医，就算是致人死亡，最多判3年。3年，要了樊大哥的命。爷爷，这个水是你们家的吗？这多少钱一瓶？哦，1块。给您放这儿了。好的。对面那个早餐铺最近是出什么事儿了吗？哎，那小慧儿真不容易，一个人带着个孩子，家里还有2老人，那小子，哎呀，真是不争气。爷爷，您说的这个强子是那个后厨司机吗？他怎么了？赌博，头几年天天打得鸡飞狗跳的。哎，
家里还总有人要债。你说的也真是巧。那强子啊，多少天不回家一趟？说是头一天回来了，一家人开开心心出去吃了个饭。我还琢磨着，这是浪子回头呢。唉。饭没了，只有粥了。哦，那帮我来碗粥吧。谢谢。你好，你是徐志强的妻子王慧吧？我们是警察，想找你了解一些情况。大哥，您的串。好嘞。凡哥刚走，就让外人看了兄弟和嫂子为了争家产打得不可开交，这样真好。跟我谈感情啊！98年，我跟你凡哥辛辛苦苦创立公司到现在，你兰姐不在吧？可他现在出来要做董事长，凭什么？00几年的时候，大家都在抢地皮，都知道手上有现金是最重要的，时间就是金钱。我们呢？我们是唯一一个要款项结清才可以做新项目的公司，所以我们公司走到今天是越走越小，越走越远。凡哥他太在乎的是人情了。刘鑫就是一个司机都能当高管。我承认，凡哥是一个好大哥，也是一个好兄弟。家弟，我给人打了一辈子的工，我也想当老板。同志进警局那天，我跟凡哥吃过顿饭，他问了我一个问题。他问我，你的理想是什么？其实我也不确定，我想了那么多天，还是确定不了。冠冕堂皇的，发自肺腑的，每一句话我说出来都没有他那天说的能打进我心里。所以朱哥，我不想让他说，我不想让那些真诚的、有血的、有良知的，在这个世道混，还能不玩脏心眼的人说。李氏集团看起来是很光鲜，负债式经营，大规模扩张。可是朱哥，你知道，凡哥在矿区的布局过几年会焕发多大的潜力吗？一个人能坚守自己的理想，把公司带到现在这个地步，有多不容易吗？那天吃饭就像现在这样，
他坐在我对面跟我说：“小弟，我去矿区就是为了跟那帮外国佬争矿，咱不能被人卡着脖子。一个私企老板，兜里没什么钱，满脑子想的是定价权的事儿。可小米，但是我信了。苹果，我走到今天，就写俩字儿：情和义。你说我跟你聊感情，没错，因为在我心里，这比现实高贵多了。你可能会觉得我没实力，但是我就是要跟那帮人死磕到底。因为他们伤害到了我最在乎的东西。哥，兰姐是高材生，她缺少的是经验，所以她真正需要的人不是我，是你。兄弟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你刚才说的其实都是蠢蛋。我们不能活到自己。人要死了，像凡哥这样，什么都没了。怎么会呢？不是还有你，还有我吗？林哥，来，兄弟，敬你一杯。以后选董事长，那肯定是朱总啊。怎么连你也这么说？哎，我之前在电梯里碰到过嫂子一回，我觉得人真挺好的。人好，人好管什么用啊？董事会那几个不都是朱总的兄弟吗？可是，刘总，是不是闲的没事干呢？不就一司机吗？神气什么呀？各位董事，今天繁荣集团将进行新任董事长的选举。你不是提议要把矿区负责人的提名合并进去？小弟来了吗？朱总，一件一件办。小张，咱们开始吧。选举结果出来了吗？啊，知道了。老板，啊，不是，董事长，错的那版撤回来了，这是新公告，您看看。好，我知道了。
各位董事，经过再三考虑，我决定退出本次选举。魏总好，李老今天也来吧？咱们先进。哎，金海，你来了，小叔，好久不见，司徒子，气色好的，很好，请。黄董，好久不见了，你不骂我？哎，杨总，客气了，不存在。这个项目我们现在是想的是第一步啊，所以说我们先把朱总，选举结果我听说了，恭喜。魏总，杨总，哎，幸会。哎，哎呀，前面的项目啊，感谢魏总您的我有点事先出去一下啊，那你先忙。以后还免不了麻烦您。没关系，这以后有什么事情啊，就直接给我打电话啊。关于选举繁荣集团第2届董事会董事长的议案，沈玉兰女士以全票当选，将担任繁荣集团新任董事长。各位，下面我宣布一项新的人事任命。关于我们集团在卡尔普尼亚矿区的合资扩建项目，根据董事长提名，经董事会表决，将聘任赵甲地先生为本次项目的专项负责人。朱总，什么意思啊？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公司新任的矿区项目负责人，以后呢还会外派到我们合资公司。朱宗平，你在开什么玩笑？你知道他是谁吗？我当然知道，这是我们董事长沈玉兰女士和全体董事的一致决定。赵先生，你今天来是议事的，还是有别的事儿？代表公司参与议事。在座的诸位都知道，我跟赵甲地之前有些误会。虽然他是赵鑫的儿子，但是樊龙泉樊大哥信任他，我也愿意相信他。赵总，我代表南山商会。叶景海，我来是以公司的名义提出罢免你的议案，我手就不必了。朱国明，樊龙泉没了，我以为你脑子会聪明一点，这他妈是收益几百个亿！你嘴巴给我干净一点。李会长，我知道，今天要确认合资扩建的总指挥，也是新会长人选。
这个时候提出反对符合流程吧？你要说什么，一次性说完。南山商会执行董事魏京海涉嫌走私，采购主管陈竹鹤是他帮凶，2人联手盗取公司财产，亏空合资公司。其他参与人员还有待排查。繁隆集团以南山商会董事的身份敦促李会长进行内部排查，将有关人员尽快移交司法。你说的这么肯定，有证据吗？樊总在生前曾多次要求清查老矿区账目，我们把他带回来的资料做了一个整理，主要问题在于内部审计徇私舞弊、账目作假、虚构库存和支出。2年前，一家注册在卡尔普尼亚矿区的公司成功竞标了南山商会的外包业务，但这家公司是空壳公司，法人、老板都是陈竹鹤。具体信息就列在第8页第15行。有些事儿不是你想的那样子。是吗？除了各位手中的资料，樊总的资料里还有一份录音文件，这是当事人的亲口证词。兄弟，你把钱收了，心放肚子里，这么多人参与，还能让你出事儿？陈总，我才刚出来，你这单太大了，我不敢接。上面要是查出来，我肯定得5年以上。哎，小烈，我这么说吧，财务审计、项目车间、港口都有咱们的，上面有老大顶着，你怕什么？做这一单，顶你多少年工资？录音一共7分钟，分别列在文件的第17页和18页。孰是孰非，相信各位自有判断。如此说来，你是帮我们发现了一个很大的漏洞啊！但是，这个事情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以陈竹鹤在合资公司的权限，他不可能打通这么多人。矿渣碎石在国内随处可见，而且价格便宜。你们非要花重金往回运。魏京海，你身为矿区的主管，却3番5次的出面协调帮他擦屁股，走私，还有那些脏事儿，你脱不了干系。我脱不了干系。我这么跟你说啊，陈家在矿区没有什么核心产业，还是之前杨清帝留下那块地皮。当然，那也是我们南山商会的起点。我们李会长念及当年与杨清帝的情谊，我们这些做晚辈、做后辈的，自然也要跟上。我记得上次跟你说了，我跟陈竹鹤是结拜兄弟啊，你忘了？至于你说那些七七八八的，我不想跟你费什么口舌。关于矿区上面什么情况，在座的诸位哪一个人不比你清楚？你今天搞这么大的阵势，我理解，你是想替樊大哥讨一个说法，对吗？你跟樊大哥才认识几天啊？那我现在就告诉你，樊大哥的意外，我比你更痛心疾首，我比你更想替他讨回公道。但是话说回来，今天之所以能把大伙聚到一块儿，
无非是利润二字。我承认，樊大哥生前有一些商业逻辑我确实看不懂。做生意嘛，脑子有活分神。我认为，能把拆东墙补西墙做的不露破绽，这就是能力。如果所有一切全部都按规矩来，挣什么钱？我说完了。李会长，您也是这么想的吗？你要说的话，都说完了吗？他在说谎，你们都知道他在说谎。那我说与不说的，还有什么意义呢？我们要做的，已经跟你们打好招呼了。接下来，我会从外部开始自己查。魏京还可不止走私这一项。如果有损商会的名誉，多担待了。李会长，樊大哥跟我说，您教会他的第一课叫生财有道，但您的道和他的道太不一样了。哎呀，这个赵家弟真把自己当回事儿，我还以为能说什么呢，无非都是捕风捉影的东西。啊，诸位，哈哈，真是。福儿，樊家那边回头我再去谈一次，咱们别耽误时间了，继续推进吧，好吗？嗯。洪平啊，坐。哦。诸位，我宣布2件事。第一件，新矿区合资扩建总指挥由我来担任。第二件，老矿区开始清查账目，新的审计团队马上就要到了，下星期开始工作。做一件事儿，看一个人，你比事儿值钱。
时候我就跟自己说，飞龙泉，你得牛逼，得让跟着你这帮兄弟都能有尊严的活着。大弟，我想知道，他上一回站在这儿的时候，在想什么？李明显当众表态彻查，局面正在向魏京海不可控制的方向发展。作为魏京海非法犯罪活动白手套的陈竹鹤，势必保不住了。要斩断自己和他之间的关联，退步保身并不难。但一旦陈竹鹤被抓，那将有大量的账本、单据、客户信息等罪证需要被转移销毁。这会造成魏京海地下活动的停滞，恶化他和桑科本就岌岌可危的关系。现在南山商会的成员尚且不知，合资扩建的矿区里，铁矿石的样品成分中还有12%的钛。与提炼后钛的价值相比，铁矿石几乎是附赠的垃圾。这也是魏京海与桑科一直密谋要私吞的利益，而他并不知道，警方已经开始了深度调查。魏京海似乎已离总指挥的位置越来越远了。海哥，刚好，通知焦野，今天晚上派船，我要送陈竹鹤出境。上次那条线路根本不安全，所以我希望你能明海哥，陈竹鹤不远了。海哥，陈竹鹤，你去哪儿了？魏总，你在找人啊？你是谁？魏总，你选这地儿真好，粼粼波光遥空地，朱门酒肉藏金庭。你这地儿真不错，舒服。
王宗雅姓了，喜欢吗？送给你。养不起，钱我付。无功不受禄。李阳，其实之前我没打算见你的，今日一见，有一种莫名其妙的亲切感。你这么一说，我还真有一种宾至如归的感觉。相见恨晚。赵鑫能够有今天，你姐姐功不可没啊。可是赵鑫没有重用你。对吗？继续说。血浓于水了。如果我是你，我肯定也要维护赵彦哥的利益。但是有赵家弟挡在中间，总会感觉力不从心吧？相见恨晚。陈独鹤在哪？上船了。把陈独鹤交给我。陈独鹤这个人。喝多了什么都说，你还嫌我知道的不够多呀？想要什么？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。我黄瑞阳不是贪得无厌之人。你如果有诚意，陈独鹤。你想要活的，我让人把他送回来，或者拍张照片发给李阳兄好胆识啊！不想要钱，跟我干，我保你假以时日。便可自立门户，永远不需要再看赵鑫的日子。展开说说。我们商会呢，在卡尔普尼亚新拿了一个矿。我会出任总指挥，到时候我们就陪着一起。魏总，不实在呀。我听说那个新矿区的总指挥，老李要亲自带人。李老只是万名，年纪大了，实际操作还是要我来。哦，实际操作还要你来。
那就是说，不好意思啊，魏总，太可爱了你。哎，魏总，你这样啊，我给你捋一下啊。张东风，就是你们所说的焦爷。几天没见，他都成爷了。哎呀，他之前在北边混的时候跟着我，所以他在我这儿没有秘密。这个他没告诉你吧？哎呀，我现在应该比你更了解你的处境。当初金海想进矿区，你用李家的钱和资源买通了桑科，给我姐夫挖了不少坑。我今天就是来把这些坑填平的。你打小的时候呢就入住李家，所有人都认为你就是李家未来的掌门人。你抓的那么一手好牌，让你给打了个稀巴烂。李家那个孙女儿，你本来是近水楼台的，现在呢，人财两空。还有，你之前丢的那50吨琥珀原石，还包括伪造的通关手续、合同一类的，我姐夫都帮你找到了，就在陈竹鹤的船上。时间差不多了，陈竹鹤现在应该已经被抓捕了。我有句话送给你。怎么说来着？狗想上主人桌，也没那么容易。对，狗想上主人桌也没那么容易。但是你要先搞清楚，谁是主人，谁是狗人。挺帅。老爷子，天凉了，回屋吧。通知下去，明天我回公司。好的。我好多了，你放心吧。你好好陪爷爷。媳妇儿，我知道你心里肯定也不好受，你要是晚上睡不着，一定给我打个电话，我一直在。朱洪志，家爹，我求你帮我个忙。说，我爸可能失踪了，一定是我那些破事儿闹的，都是那些催债的，所以我怀疑。我知道，但你光凭怀疑，报警也没用。他们既然能把赌场的尸甩干净，就算是真绑了，也没那么容易找到。我去找王震。先回家，我来处理。你刚放出来，别给你爸惹事儿。
老爷子，您已经坐很长时间了，是不是该活动活动？老爷，你说我这么做对不对呀？他这一走，就回不来了，对不对得起名义？我怎么都不知道了，现在就是人老了，眼窝子呛，我就是舍不得。您保重。海哥，老爷子在休息，你稍等一下，我去通报一下。先去。哎。说，古树大业中，您最爱的。坐吧。哎。说，你还好吗？见风流泪，老了。我今天来想跟您请教一下，公司这么大的人员调整，为什么没有人通知我啊？枝叶繁盛了就得修，要不影响树干生长。那小严跟顾笑，从销售部的时候开始就跟着我，一直到现在。您这么做，我还有留在公司的必要吗？枝叶能修，根儿不能动。小海啊，我有个事儿跟你说一下。您请讲。我有个新的决定。这个是去卡尔普尼亚的机票，你把那边的公司就管起来吧。没我的消息，不要后悔。说吧，我在公司做总经理5年，咱们的资产增长了多少，你心里是有数的。虽然有时候我做事不合规矩，但是也没亏了公司啊。现在算什么？卸磨杀驴，还是您怕陈楚河的事儿牵连到公司，提前弃车保帅啊？你以为我在乎的是你挪钱？公司财务那儿有我的人，你做了多少账，我心里清楚。我对你的底线，从来跟别人不一样。但是这次，孩子，你越线了。
我到现在我都不愿意相信龙泉这个事情跟你有关，但是我对樊家会有个交代，提前让你走，不是驱逐，你明白吗？叔啊，如果说我的事儿靠离开是解决不了的，你还愿意再帮我一次吗？我对公司的规划还有很多的，只要你肯出手，我一定能平安度过。到时候我就把您的老对头赵鑫击垮，等我跟小锦结婚的时候，我就把金海带来当贺礼送给您。从此以后，小锦坐镇集团，我就在您身边照顾您，给您养老，好不好？我还记得您刚带我到公司的时候，您跟我说：“小海啊，我对你会比对其他人苛刻。为什么呢？是因为您把我当亲儿子在培养。记得我签第一份订单的时候，您告诉我，努力啊，将来我把集团托付给你。时至今日，您一样也没兑现啊。”您不是说把我当亲儿子来培养吗？我现在喊您声爸爸，您答应吗？那我们用您熟悉的方式谈笔交易吧。公司的股份我自然带不走，但是技术、人才、客户可以的。如果真要闹到那一步，你是个空壳子，怕是也没什么意思。你还藏了这份心？都是跟您学的呀。讲话满口仁义道德，做事儿绝不给对手留任何余地。您言传身教的，我也只是学到一点皮毛而已。好吧，好吧，把话说开了也好。这么多年，我对你问心无愧。如果你想好了，你就做。你看我这把老骨头能不能接得住？
你刚才说问心无愧。好啊。那我倒要问一问，您当年创业起家的时候，点子和技术是不是魏明义的？那他为什么后来他就从合伙人变成您的手下了呢？魏明义就是个傻子，傻子。他失了您的话，不该为了生意伤了情分。您是怎么做的？魏明义满身债的时候，怎么那么巧？恰好生病住院了。您知道那个时候的人怎么追债的吧？啊？贴钱、露胸口、烧红的那种。我没钱，德姐。当然，那帮人上门催债的时候，魏明义会把我锁在房间里。我是没看见，但我听见，听见。难怪你喜欢竹子呢，看着坚毅挺拔的，一身正气，里边是空的。您说？是不是挺虚伪的？小海，你刚到这儿的时候是儿子，晴儿跟我说。你说李叔，我没有家了，孩子，我扪心自问，我这些年是用心抚育，我没有想到你对我都是恨，你居然忍了21年。我本来是要把这个家都交给你的呀，小海。我跟魏明义，我有亏欠，但不是你说的这些。我和明义16年的情谊，不是你说的这一些。我太失败，我都不知道你会这么想。孩子，咱俩的缘分就到这。
爷子，怎么了？快点打120！好戏才刚刚开始，爸爸。我真是后悔没早点报警。不过该说的都已经说了，笔录也做了，接下来的事儿就交给警察吧。不过当时我真没有听到什么特别的声音。这个焦爷真骄傲。昨天我托蔡一的人去跟车了，不过半路跟丢了。我怀疑你被绑架的地方，就是他们现在的窝点。兰姐，司机那边有进展吗？早上我联系了何警官，他说有消息的话第一时间通知我们。现在李叔已经明确表态了，所以樊大哥之前要查的，肯定会有个结果吧。我接个电话，说。哎，媳妇儿。什么？严叔来了。医生，爷爷现在怎么样了？李老先生是突发性脑出血，但是生于及时，该做的我们都已经做了，接下来要看48小时还有没有出血的情况。不是早上还好好的吗？怎么突然就这样了？媳妇儿，媳妇儿，媳妇儿。你到底要害多少人？你想干嘛？这是夜了，别打架，大家立马报警。你来的正好，李叔住院了，商会只能由我来坐镇。你回去告诉沈玉兰，矿区的开采权时限马上要到了，我需要一个准确的答复，你们做还是不做？我给你们的时限是明天，不然的话，我也只能找其他公司替换掉你们。北京海，你的时间不多了，好好珍惜现在的自由。
别难过了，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小弟，朱哥，咱们下去聊。走。朱哥，兰姐意思你听了，我也是这个态度，咱没必要跟魏京海低头。李氏现在就是魏京海一手把持，小景回公司也没用，有时间还好说，可现在呢，采矿权的付款期马上就要到了，这个时候，咱不能退出吧？朱哥，有没有办法跟那边政府接洽上？我想做一个新的合资公司，跟魏京海重新竞标采矿权。重新竞标。其实，徐总跟那边的矿业部长关系是不错，也能说上话。可现在你让他放弃跟李氏合作，我觉得不可能。再说了，没有李氏，咱们根本拿不出这么多钱。我去跟徐老谈。兰姐，嫂子。我们两家有交情过往，应该用得上。小弟，我支持你的想法，也做好了心理准备，一步也不退。你尽管放手做。谢谢兰姐。朱哥，我也不是意气用事。今天魏京海的反应没那么淡定。采矿权期限迫在眉睫，按理来说，没人会想节外生枝。他魏京海应该比谁都希望安全度过这个时期。他一直纠结采矿权，却在这个时候特别着急想把范家踢出去，这里面一定大有文章。但咱们现在也在跟时间赛跑，与其跟他纠结，倒不如简单直接，咱们自己做。行，我支持。兰姐，徐老那边态度很关键。朱哥，钱的问题咱们俩来解决，你就从公司的合作伙伴和人脉关系入手，金融公司和银行我来跑。总之，能想到的办法，咱们都尽管去试，就当是背水一战，输赢无悔。